冇芭乐，看那毛啊。有咯，看那毛。哦，乌安逸了。没有就没有了，卖完这些够了。没有就没有啦，没有就没有了。这包的都挖地包干了，这包的。啊是，这包的都挖地包干了。这个是金黄。市价25一斤。15两份，可以随意挑。市价25一斤，要来盒吗？嗯。可以挑一个25一斤，来一个帮你切吗？把那个灯往下一点点，刺我的眼睛。直接来弄。不要那啥呀？要4家是吗？对呀。25一斤，给你拿个熟的哦。那个太大了吧？少一点吗？25一斤。小这个坏了，便宜点吧。这个坏了，不影响了，切开坏吗？那不是那个那个坏了。阿姨她趁没电。表皮，她不坏。趁没电啦。坏了，要新的都。那就换，那就换。这个便宜点吧，这个坏了。没有坏，没有坏。你要是觉得这个坏，你就不要哦，欢迎换。15两哦。那个有多少钱？什么东西？这个吗？有1斤了。嗯。看点好坏，换不换？你让他帮你挑就行了，到时候你挑完了再帮你选开呗，行吗？29。啊，这个你要这个呢？27块5。那个不是要那个吗？那个不是说那个好。那就拿这个了。你看哪个好？29那个吧。行，我扫。行。多少钱？29。你不是扫。你这扫呢？不管扫啊。扫。家要吗？可以来一个帮你先切。我在海南海口海大南门夜市，海淀岛的这个南门，切个4家。熟的才能吃，硬的吃不了的1家。哎，我扫完了扫了。要写成29。29啊。收钱包到账29元。我扫那个，我马上就这么多数。再拿一个盒，再拿一个盒。15两盒，3盒。这边要多少拿多少啊。这个是加切的，看一下到底里面坏不坏。好的。是加25一斤，拿一个帮你切吗？这咋卖10家？25一斤，20多少钱，20块。